恭喜发财，红包拿来！这2天运气不是很好啊，连续修了好几个那个核心坏的卡，就这2天1分钱都没挣到，天天检测卡，修卡一修一发现一个核心坏，连续修了有4张卡了，就昨天到今天全是核心坏，结果1分钱都没挣到。他们发来的全是2修卡，包括这张。他这个人是锁频1391080，他发给别人说，发给同行，然后同行跟他说要1500，结果他又给发过来了，他说不修了，然后发到我这儿来。我让他看了一下那个 GPU-Z 里边那个功耗，8 pin 接口那显示零功耗，零功耗的话，那个咱们再上机试一下吧，看看在我这儿是什么情况。这卡现在点亮了，驱动也打上去了，然后咱们看一下这个 GPU-Z。先烤机的时候看，这样它的功耗是最准确的。现在特别卡，感觉。现在它这个帧数只有22帧，然后频率这是139兆。咱们往下翻，看看它那个8 pin 电源这里，这个地方显示0瓦，那肯定不正常啊，这个地方。现在限制原因也是 power 功耗限制，功率限制了。它这儿能检测到它这个电压，但是说没有功耗。这个可能是功率检测那边有问题，或者说它12伏那边也有可能有问题啊。咱们拆开检测一下吧，拆开看看，看看是什么样的故障，竟然让上家要收他1500。这张卡我拆好了，现在看不出来有什么维修过的地方，看来上家还算行啊，还算有良心，没有乱改，没有乱搞。有的人不修了以后就给他破坏性的给他那个不让下家修，但他这个还行，没有被动过，看着。那像这种故障一般都咋修呢？其实有个维修的3板斧啊，一般这类故障都先把这个功率监测芯片给换掉，换了以后如果不行再说，先试一试吧，换了这个没准就能好。好了，我这找了一个芯片，把它换上去看看。把这个先拆掉。现在芯片换完了啊，已经进系统了。这回再看一看它那个功耗，现在功耗会不会还是0瓦？哎，现在频率还是139啊，看来跟那个没什么关系。现在频率还是139，芯片功耗0瓦，8 pin 也是0瓦，有可能啊，有可能它这个 BIOS 也会导致它这个功耗有问题。我去给它找个 BIOS 刷上去试试。刚才我又去刷了个 BIOS 啊，结果呢还是一样。那现在就不是很好搞了啊。然后咱们再去量一下它那个供电波形，看看它这个8 pin 第一个插槽是连着哪一路供电的。它有两路嘛，2路8 pin，就是说分别给不同的那个供电项、供电貌似管去供电，看看是哪一路啊？咱们去排查一下。而且它这个 GPU 芯片功耗，这里也是不对的，这个东西就不知道是什么问题了。我去检查检查吧，去看看能不能发现什么蛛丝马迹。
经过我仔细的研究啊，发现它这个地方好像是有点断线啊，到这个减流电阻到这个3221这里有点断线的感觉，飞了一根线试试吧，可能就是这儿的问题啊，可能就是这儿导致它那个检测不到8pin功耗。量了它这个时好时坏，它通断嘛，有时候无穷大，有时候又有一点那个，又有正常组织，可能是虚断吧，虚焊的感觉。然后飞了根线，咱们再上机试试吧。哎呀，见证奇迹啊！这个已经上机了，上机发现它那频率就 OK 了。这是飞的线啊，飞完线以后，它这个刚才看着它那个频率上去了，因为现在是空载，没有开任何的那个负载啊。咱们直接看它这8pin供电这里，现在是0.9瓦啊，0.8瓦、0.9瓦。这回的话就有那个检测到它的功率了，但是现在没有装散热器啊，所以烤不了机。咱们把散热器装上去，烤机看它那个帧数和频率。好啦，现在装完那个散热器了，见证奇迹啊，已经完全 OK 了。现在看它频率现在是1721兆，然后再看8pin功耗这里，现在42瓦，然后第二个是60多瓦，啊，现在都已经正常了，现在可以正常检测到那个实时功率。然后之前呢，它那个帧数是只有20多帧吧，现在是199帧。那么这张卡就算是修好了啊。其实这张卡很简单，故障嘛，但是说修起来还是挺费时间的。他那个找他要1500的那个人，我去，我真是想不到有什么好的借口来找客户要1500啊！我是没收过那么多钱的，我之前给那个别人修6900XT 才收了他600块，我都感觉我是不是比同行收的价格还低了不少？我最多修的一次是800块钱给别人修3070啊，他那个是弄了我3天时间，才收了人家800。然后我感觉啊，我看来我这个价格以后也得提上去了。收1500，我是从来不敢想的。明明就是一根线的问题嘛，是吧？一根线卖人家1500，这不合适。但是我这也是收费不低啊，我这一根线卖了他400，反正也是说高不高，说低不低吧啊。像维修这个东西呢，它不是说你，就很多人觉得我收费有点贵啊。我那个之前给别人修1063，我要了他300块钱，他那个确实啊，他那个卡本来不值啥钱，但是说维修费跟维修费一比的话，确实挺贵的。但是说我花的时间呢是一样的，他那个卡我花了1天的时间去修，最后收了他300块钱，然后还觉得我贵。啊，反正仁者见仁，智者见智吧。有人觉得贵，有人觉得便宜。行了，这期视频就先这样吧。